层析法是科学家常用来分离检测物质的方法，它可以应用在医院病人血液的检测、犯罪现场证物采证以及水源污染物检测等。层析法是利用化合物在径向与流动向之间的分配差异分离混合物的方法。层析法依据径向与流动向的不同，分为管柱层析、薄层层析、气液层析等。在这里我们要介绍的是管柱层析。影响管柱层析分离效率的因素有径向的材料、管柱的大小、管柱的填充、冲提剂的极性与流速、试样的载入技术以及流出液的收集方式。管柱的填充，管柱填充的好坏会直接影响分离的效果。填充物充实的越紧密，分离效果越好。若填充物上端表面不平整，管柱中有气泡或裂痕，会破坏分离区带的平整，使分离效果变差。试样的载入，试样载入时的技术好坏会影响填充物上端的平整。为了要保护径向的上端，在试样载入之前，通常会加上一层干净的海沙或无水硫酸钠作为缓冲。要载入的试样通常会使用冲提剂稀释后再载于径向上。未经稀释的试样绝对不可以直接载于径向上，这会超出填充物顶端的负荷，造成分离区带变宽。本实验的器材包含铁架、铁夹、玻璃管柱、烧杯、锥形瓶、玻璃棒、拍正棒、滴管、试管和试管架、细胶和冲提剂。管柱层析实验操作，首先使用烧杯称取适量的细胶作为径向填充物，取适量的冲提剂于另一烧杯中，将径向填充物慢慢搅拌加入，混合搅拌到呈一稀泥状且没有气泡存在为止。玻璃管柱以广用夹垂直夹放在铁架上，在管柱下方放置一锥形瓶承接冲提剂，以少许棉花挡在管柱底端，然后在管柱上端放置一只漏斗，加入适量的冲提剂。使用长玻璃棒将棉花中的气泡挤压出。并且铺上一薄层的无水硫酸钠或海沙。然后再用适当冲提剂将无水硫酸钠冲到底端。如果管柱下方有烧结玻璃挡板，则不需塞放棉花，直接进行下一个步骤的操作。首先，在管柱中加入适量的冲提剂，以赶除玻璃挡板内的气泡。接着，以玻璃棒一面将稀泥状填充物搅拌均匀，一面快速地导入管柱中。剩余在烧杯中以及粘附在管壁上的填充物，借助滴管吸取冲提剂，冲入管柱中。
固态填充物沉降过程中，应不时地轻敲管壁，以赶除气泡，并且让填充物平整而紧实。可以使用一个有孔的橡皮塞套在木棒上，作为敲正的工具。这个操作很重要，因为填充物上端表面如果不平整，管柱中有气泡或裂痕，会影响分离区带平整，使分离效果变差。由于冲提剂流出速度较慢，可从管柱上方将冲提液以干净的滴管抽出，减少等待的时间。目前所用过的冲提液均为干净的，可以合并再使用。等冲提剂液面落到填充镜像顶端水平时，倒入少许无水硫酸钠作为缓冲层。无水硫酸钠层厚度为 0.5 公分。用滴管吸取少许冲提液，沿着管柱壁小心冲下，让粘滞于管壁上的硫酸钠冲下。当冲提剂落到填充镜像顶端水平时，用滴管抽取待分离式样溶液，尽量靠近填充硫酸钠层的表面，沿着管柱壁顺着环形小心加入。等加入的式样溶液已经完全吸入于填充镜像时，取少量的冲提剂，沿着管柱壁小心地将粘滞于管壁上的式样溶液冲洗下去。等冲提剂没入填充细胶镜像之后，再重复一次冲洗的动作。加入冲提剂到玻璃管柱的顶端，准备40支收集用的试管，并且置于试管架中。分管收集时需要注意试管收集的先后顺序，也可以在试管上贴上标签。开始以试管收集冲提液。每1毫升换1支试管。注意，记录在这一连串动作中管柱上所观察到的颜色变化，收集到管柱中有颜色的式样均被冲提出来。冲提过程要注意随时补充冲提剂，不可以让冲提剂没入细胶镜像，这会造成细胶管柱裂缝。收集结束后，得到多支不同颜色的试管，这些试管必须进一步用薄层层析法分析收集到的溶液，以判定分离效果。实验结束后，将废液倒入指定的回收桶中。玻璃管柱倒夹在烧杯上方，让溶液滴干。固态填充物即可顺利倒出，并弃置在废固体回收桶中。所有器具清洗整理干净，完成实验。实验操作总结如下：选择适当的镜像填充物以及冲提剂，镜像填充物与冲提剂混合搅拌均匀，利用漏斗快速地将填充物装填入管柱中。镜像填充物上方铺置一层无水硫酸钠或海沙缓冲层，再入待分离式样，分管收集冲提式样。冲提过程随时补充冲提剂，以薄层层析法分析各分管式样。废液与废弃物回收，清理仪器装置。实验操作注意事项：准备镜像时，要将填充物以及冲提剂
混合搅拌到稀泥状，并且没有气泡。管柱内径向填充物应该平整，没有气泡或裂痕。装填无水硫酸钠时，要在冲提剂液面落到填充细胶径向的水平面之后再加入。待冲提剂完全降到径向填充物之后，才可以滴管沿着管柱壁小心均匀地再入待分离式样。需等式样溶液完全吸入于细胶径向填充物时，再加入冲提剂。冲提过程要注意随时补充冲提剂，绝对不可以让冲提剂没入径向，造成气泡或裂痕。实验结束后，将径向填充物弃置于废固体回收桶中，不可以倒入水槽。